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呀。应该在大部分人的印象中，鱼汤是乳白色的，鸡汤是浅黄色的，红油汤是亮红色的，番茄蛋汤是番茄色的。但是今天我想要把这些汤都做成透明的。先来做最简单的番茄蛋汤，把番茄切成小丁。跟大家说一下我为什么会有这个奇怪的点子。应该大部分小可爱都知道开水白菜这道国宴名菜吧？它里面有个步骤，就是熬了好几个小时的高汤，要用瘦肉末去扫汤，然后高汤就会变成那种很清澈见底的汤。我第一次看见的时候，觉得这个也太神奇了吧，所以我就去查了一下原理。有没有小可爱知道这个原理到底是什么？不知道也没关系，我现在就告诉大家，这个原理就是利用蛋白质的高分子结构，分子量大、链长，有很多活性关的糖的特点。当蛋白质受热凝固之后，就能将溶液中的悬浮微粒包裹凝聚，从而去除杂质。所以我就想，能不能利用开水白菜扫汤的这个原理，把我们平时很常见的汤也变成透明的。这个番茄蛋汤要想它汤浓的话，要多炒一炒这个番茄，把汁水给炒出来。开水白菜里面用来扫汤的是瘦肉末或者是鸡脯肉末，不过我打算用一个生活中最常见的蛋白质，用蛋清来实验一下能不能成功。不过我也不知道能不能成功，理论上来说是可以的。大概煮了半个小时，把汤汁过滤出来。这个汤汁过滤出来就是这种番茄红色。准备一些蛋清。我已经洗手啦，加一点点冷水，打发到起泡为止，这种状态就行了。这是刚刚的番茄汤，小火煮到微微开啊，就把它放下去。这里鼓起来了，给它翻个面。这个蛋清已经吸了很多油和红色的物质了。看这里变透明了，已经。跟之前这杯对比，就看得出来颜色真的差特别多。这杯已经变得相当透明了，这个番茄汤弄出来颜色有一点偏黄，喝上去还是一股番茄味儿，只不过没有这个番茄味浓而已。Day 2。接下来把其他这3种汤变成透明的步骤是一样的。这个是我熬好的鱼汤，其实这个鱼汤是乳白色的原因，就是因为汤里面的脂肪发生了乳化作用，悬浮在水中，形成了水包油的乳化液。一般来说，脂肪含量越高的话，汤汁越容易熬成乳白色，所以鱼汤并不是越白越有营养。那既然这个鱼汤里面的脂肪都分散成那种很小很小的微粒，而且还被乳化剂给包裹着，大家觉得这个鱼汤能不能利用蛋白质把它变成透明的？我觉得应该是可以的。怎么这鱼汤变得更白了？没想到这个鱼汤用蛋白质这样弄的，不仅变得更白了，而且还变得更浓稠了。我觉得应该是可以的。这个是我熬好的老母鸡汤，我感觉这个应该会和鱼汤的结果差不多。这个鸡汤的结果又跟我想的不太一样，会和鱼汤的结果差不多。不是刚开始那种浅黄色，也不是透明的，不过味道还是鸡汤味，也没刚才那么油了。这个是红油汤底，可以直接涮火锅的那种，飘着一层红油。大家觉得这个会不会变成透明的？我觉得至少这个油应该会被吸光吧。算了算了，我每次都猜错了。弄了一次之后，这个油确实少了很多。看这个汤颜色已经变得很浅了，现在。虽然这个红油汤依然还是黑黑的，但是它上面的红油都没了，而且这个颜色确实比刚开始淡了不少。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这个蛋清的吸附能力没有猪肉和鸡胸脯肉那样强，虽然后面这几个汤的颜色都变淡了，但是都没有达到透明的状态。有没有知道的小伙伴可以在评论或者弹幕告诉大家。不过蛋清还是可以让番茄蛋汤变透明的。奇怪的知识又增加了，哈哈。上次我做了透明柠檬派，这次我又研究了透明的番茄汤，不知道大家还想不想看这种透明系列的美食？想看的小伙伴打个1，大家记得帮我点头，必须送关注哦！你不投，他不投，柠檬何时能出头？你不赞，他不赞，柠檬播放很惨淡，谢谢大家。